小猴子 Punch 是一只日本的小猴子，出生在2025年7月26日。它住在日本的一个动物园，因为它的一些视频在网上很火，所以很多人都认识了这只小猴子。Punch 小的时候没有妈妈，所以动物园给了他一个毛绒玩具。这个玩具像一只小星星。Punch 常常抱着它，就像抱着妈妈一样，这样他会觉得安心一点。一开始 Punch 在猴子群里生活的不太容易，有时候别的猴子会追他、推他，或者把他赶走。Punch 有点害怕，就会抱着他的玩具跑到一边。很多人在网上看到这些视频，都很心疼这只小猴子。但是动物园的工作人员说，这种情况在猴子的世界里其实很常见。猴子没有语言，所以他们常常用身体动作来交流，比如推、拉或者追。这也是他们学习群体规则的一种方式。现在 Punch 已经慢慢长大，也开始交朋友了。他会和别的小猴子一起玩，有时候还会抱在一起。工作人员说 Punch 现在越来越习惯这里的生活，也越来越少抱着玩具了。不过有时候，如果 Punch 被别的猴子批评或者心情不好，他还是会去找那个玩具。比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他也会抱着玩具让自己安静下来。Punch 的故事让很多人很感动，很多游客从世界各地来到这个动物园，就是想看看这只小猴子。有人说 Punch 让他们想到自己，当我们到了一个新的环境，也会不认识别人，也会有一点害怕，但慢慢的我们会找到朋友，也会越来越习惯新的生活。所以 Punch 不只是一个可爱的猴子，它也给很多人带来了希望和温暖。